一些杂感和用动态清零镜头清零贪腐的建议。文理成鹏，一最后一代，他们晓得九月的贵阳后半夜天气已有些凉，那段高速在山里时常起一坨坨冷雾。匆忙中他们相互交代多带几件衣服，还有人想起方舱糟糕的食物，抓了几包方便面塞进包里。女人纠结着该给宠物盆里预放多少猫粮，少了会饿，多了会变质，猫吃了会拉肚子。楼下喇叭声催促，倒也没什么，顶多半个月就回来了。我们永不会知道这天晚上这一小股人们匆忙离家时的情景，也许嘈杂混乱，也许安静有序，像善良温驯的羊群沉默地走上大巴。微博上有个女人说，她是我的闺蜜，我的冰箱里还囤着要给她的肉，等她从方舱回来就给她。她说等我回来了要去拜一拜，最近觉得自己太美了，无论如何都得去方舱，傻子都知道不去要影响三代。而他们成了最后一代，敬意与成谶，他们被团灭了，一家子成建制的没了。那栋居民楼今后将不会再亮起一点灯光，黑漆漆的一片沉寂，楼下催促核酸的喇叭也已不必再响起。当集体使命重于个人自由时，就注定每一个个体将被轮流牺牲，大和小，先和后而已。你是死于大饥荒还是武斗，倒在偷税漏税还是吸毒嫖娼，败在资金断裂还是行业关停，结局无可撼动。这不是命运的随机抽取，是命中注定。当你接受了天天核酸，必然有封在楼里那一天；当你容忍了封在楼里，必然有被大巴接去方舱那一天。每一个深夜，都有一辆辆呼啸而过的大巴，坐着茫然而顺从的善良人们，目送他们一眼，祈祷下一秒别再侧翻。过不了两天，这件悲伤的事就不再被提起，更多悲伤的事件将充塞人们的脑子。都说死了27人啊，疫情中死亡最多的案例，必须追责，不能放过。人们太健忘了，上次泉州的隔离酒店倒塌，锦官轩就压死29人。我们远没有自己想象中那么铭记悲剧。小时候看电影《卡桑德拉大桥》，一列火车被恐怖分子传染了致命病毒，政府为了不致扩散，实现社会清零，下令列车不能停下，门窗被焊死，上来很多穿着生化服的大白监视，要把所有旅客拉到过去纳粹修建的集中营里隔离。于是人们不约而同起来抗争，医生、作家、小贩、富婆、神父，甚至瘾君子纷纷拿起枪。战斗很激烈，死了一些人，但大部分人活了下来。他们要是不抗争，那列火车就会掉下年久失修的卡桑德拉大桥，和前往贵阳那辆掉下大桥的大巴一样。有人问，如果时光回到当时，你有能力说服那27个人不上车吗？不能，你除了将被以破坏防疫寻衅滋事抓走，也可能被某个乘客骂成一坨翔。并非对逝者不敬，前几天成都地震时，有个律师因为怕余震劝大家先别上楼，就被邻居打到骨折。其实当你写出上面这句话时，已有人骂你冷血没同情心，装什么高端逼，分析人性弱点。你会像危楼渔夫里那个傻子，到处劝人，到处被殴打，你满脸是血，仰面朝天，正正等着那座楼轰然倒下，你将和那些你企图营救的人一起埋在泥土里。那样子好像一条狗，一方面对大巴上的人无比痛心，一方面见他们一步步走向大巴却无能为力。我们并不相同，却被关在同样命运的一辆大巴，且车门已锁死。又看到一个视频，达川青年城业主被拉去方舱，刚开始还自嘲这是免费旅游，免费吃免费住，还不用洗碗。后来被困大巴上7个小时，不开窗，不能下车，不能上厕所，他们只敢拍着车窗，而不去砸烂车窗。你得清楚，站出来砸碎大巴车窗的永远只是少数人，多数人等着你出手，程序从来这样。一，他们埋怨你不要干扰司机开车。二，他们发现困在了车里。三，他们骂你为什么不去砸烂车窗。这些必须接受，
毕竟我们同在大巴里。但不要学胡雕，他说他首先是交通本身的悲剧，生产安全事故和客车所执行的任务不应有直接关系，这是事情本应有的逻辑。哪天他被当成狗拖到狗肉店烹了，这首先是食材搭配的烹饪事故，和杀人无关，这是事情本应有的逻辑。地上流淌再多的鲜血，也能被胡雕拿来扎染庆功的红地毯。周树人老师说，中国的事不死点人总改变不了的。贵阳死了人，工作作风就立马改变，他们忽然严谨地想起之前忘了让人们签订事故免责书，商鞅说过无素质，意思是公务员办任何事不能隔夜。昨晚所有被转运的人就已签妥了，闻过即改，大大提高了执政能力。为那27人感到悲伤，为世界最大单体小区花果山小区有人被饿得喊谁家有剩饭给口吃的吧悲伤。贵阳的事情已没什么可说的，只记得饥饿游戏里说，自由是有代价的，有的代价是肉体，有的是精神。想起上海杨浦区老人去世一个月了，健康码还在更新中，一个月里死者做过4次核酸，不知道这27人是不是还有人，健康码持续更新中。二，头顶上的开水，你应该知道这个实验，我们重温一遍。把5只猴子关进一间铁笼子，放下一根香蕉，其中一只猴子当然要抓香蕉，此时笼子上方浇下开水，众猴子被烫得滋哇乱叫，又放下香蕉，又有猴子去抓，开水再次浇下，如此几番，猴子们痛定思痛，倘哪只猴子再抓香蕉，其他猴子必然冲上去一顿暴打，到后来所有猴子都不敢抓香蕉。这时科学家换掉一只猴子，放进一只新猴子，新猴子又去抓香蕉，四只老居民就冲上去一顿暴打。几顿暴打下来，新猴子虽不明就里，这些大哥为啥总打我呀，但再也不敢抓香蕉。科学家再换掉一只老猴子，放进一只新猴子，再抓香蕉，再被暴打，连换5次，笼里最早的5只猴子已不在了，新猴子并不知道开水的存在，但谁敢抓香蕉必然冲上去一顿暴打。他们并不知道为什么要奋力群殴，但知道这他妈就是攒铁笼子的规矩。科学家发现一个现象，上一次被暴打的猴子出手最凶狠，别的猴子出于守住规矩，这只猴子出于对自己刚被暴打的报复心理。再说一遍，成都有个律师跑楼下躲避地震，由于担心余震一时不愿上楼，就被一对邻居以他不守防疫政策为由暴打一顿，鼻梁都打断。看，这就是铁笼子里的开水效应。这对男女不是警察，连个大白都没混上，同关在笼里的猴子而已。他们并不明白病毒传播原理，不明白没有病毒就没有人类，全世界都开放了，欧冠英超人山人海都不戴口罩，但他俩明白，谁跑到楼下就破坏了铁笼子的规矩，会连带自己拖去方舱吃猪食，厕所里全是屎尿，所以必须暴打那只不听话的猴子。为何下手如此之狠？成都从800米时空伴随解封，在封控刚遭惩罚的猴子出手最狠，这是报复。当然现在猴圈流行把报复同类叫做正能量。记得四川那只大妈竹竿巡逻队吗？见上街买菜不戴口罩的就挥舞竹竿驱赶击打，他们年轻时遇大饥荒，饿得皮包骨头，甚至月经不调，现在报复的时刻终于来到了。人类进化这么多年，跟猴子相比也没啥进步，有全世界最多的高楼，跟关猴子的铁笼子也没多大区别。三，训猴师和弟子们，我是很佩服咱这自古以来的训猴人的。中华训猴业开山鼻祖商鞅在辱民中说，民辱则尊官，人民被羞辱惯了就会尊重官员。在若民中说，民愚则易治也，人民愚蠢了就好管理了。还说，以刑治民则乐用，君主用严峻刑法管理人民，人民反倒更乐于出力。有一天我看到警察从小区靠走一对男女，旁边的群众都热烈鼓掌，好，抓起走，抓得好，太不道德了，道德败坏呀。
看着群情激昂道德谴责中的那一对被铐走的男女羞愧不已，我以为是在抓破些是非必要不做爱的违反者，后来才知道是租户遛狗时顺手喂了几口社区发的月饼，被邻居举报。法律没禁止遛狗给狗吃月饼，但这不重要，重要的是当众羞辱并让其他猴子看。民辱则尊官，这正是训猴师重要的一课。注意到在这场羞辱训练中，群众的表情比警察还激愤，台词也在最合适时机插入，完全没干扰警官的表演主线，人物生动，对比鲜明，烘托出整个故事的完整性，比演员还能准确把握表演的规定情境，比李易峰演得好。正能量人民，搂着点，您正饿着肚子呢，小心低血糖，要是晕厥倒地送医院还得重做一遍核酸。再比如民愚则一致，商鞅培养的一代又一代小训猴师，披着袈裟讲剥训的道理。疫情爆发后，一哥们儿出于种种原因带着儿子回国上学，三年过去，儿子思想有了长足进步。这天儿子放学回来，转述老师讲的美军大运会上放毒，激动表示，我长大后要杀死所有美国人。这哥们愣了好一会儿，对孩子说啊，你就是美国人。训猴师们如今已无需亲自浇开水，猴们早被训至一种遗传境界，我爷这些年一直听官家的，所以我爹就听官家的，我爹听官家的，所以我就得听官家的，儿子孙子子子孙孙无穷尽也。表面看这是一项抗疫行动，实际上是一项伟大的遗传基因改造工程。以刑治民则乐用，用刑法管理人民，人民内心反倒挺认这一招的，个个头顶一壶隐形开水，这开水有时叫大白，有时叫方舱，有时叫拘留半个月，渐渐只剩下听话的优质品种。至于听从过程中诸多屈辱，比如必须下跪才能求到一捆白菜，儿子必须把濒死的父亲抬到银行柜台人脸识别才能取钱，两个月大婴儿也要核酸，女孩哭喊着纵身跳下，开始是有点不舒服，但有一个规律，苦难中挣扎的人们慢慢就能把苦难自我合理化、使命化、神圣化，你要是提出异议，他会出现纳粹化，对你发动攻击。例子自己举。四、感动。商鞅还是落后了，他忘了感动。前两天成都流行起一篇感动暖心的正能量文章，一个不满16岁女孩饿得不行了，在小区门口外卖点偷了两个外卖，物业通过监控找到她，发现她和奶奶住在一起，保安让她退还外卖的73元，她都拿不出来，得等到自己网购商品退款到账才行。女孩6岁时被父母遗弃，初二时辍学，之前在网吧打工，疫情来了网吧关门，他就失业了。此时报道及时跟进，这个故事结局充满着温暖，业委展开了捐赠关爱行动，业主们纷纷解囊，一天就接收了16800元捐款，有好心人帮他找了工作，到他18岁时就可以签正式的工作合同。女孩最后表示感谢政府、学校和业主给他勇气和信心，他要好好学习回报社会。留言下面一水感恩，朋友圈也是好感动啊，疫情期间先人间真情，眼眶湿了，心里暖暖的。打感动牌一直是有效的，一方面人们用感动对冲一下平时的不感动，弥补了懦弱感。从官家看来，情绪还是要宣泄的，愤怒和感动同属心理学激动科目下面的亚种，掌控得当，不仅起到良好稳定作用，还进一步给猴子赋能。感动是时代的创可贴和姨妈巾，要不于丹、倪萍、李子柒于含泪怎会出现的。释放了廉价泪水，满足了道德感后，请问为什么女孩6岁被遗弃，为什么她的父母都没工作，为何不满16岁的未成年人四处打工，为什么全面脱贫了还存在着饭都吃不上的现象，且在以富庶著称的成都，看每一个解封的小区都举红旗唱红歌，感谢党、感谢政府、感谢社区，你为什么不感谢那些为你呼吁的人，或感谢你自己生生挺过了一个月的精神拘留，还要面对未来的迷茫无助。房贷还清了吗？五、宽容。
最近又开始流行谈宽容。宽容和感动是一对孪生兄弟，前者变招法让你接受一些坏东西，后者流着泪夸大一些并不好的东西。你到底要宽容和感动什么？宽容那个不准护士就诊导致噎死在自家医院门口的保安，感动于那个未满16岁的女孩居然没跟奶奶一起饿死在家里。宽容冲进民宅把字画、衣物、电器消杀得一塌糊涂的大白，感动于他们没日没夜认真战斗在防控第一线，阻止老人透析，隔离4岁孩子，顺手再打死几只柯基。都是羊水里泡大的，装什么纯净水。认真，奥斯维辛的看守也很认真。常有人引用胡适那句，宽容比自由重要。胡适完整的话是，我什么都能宽容，除了愚蠢。老莫说，胡适这句话语境是在雷震案中对蒋介石说，你得宽容，当然，傻逼并不知道雷震，他还以为是雷震子。这个现象挺反智，他要求对贪官污吏宽容，对舔举者宽容，对制造灾难的人宽容，但他对批评这些现象的人不宽容，他的宽容特别不宽容。宽容比自由重要，如果一个地方连自由都没有，宽容又有什么意义？你是不是要对朝鲜民众说，宽容比自由重要？六，举报。李恩霞先生写过彼得·弗里切的《第三帝国的生与死》里一个情节，在清除种族污染计划，大部分举报竟来自普通人，而不是盖世太保的侦查。由于很多举报实在太离谱，把盖世太保都搞得很头疼，连希特勒都抱怨，我们生活在人心恶的汪洋大海中。各种案例中，举报者们只是嫉妒对方的身份、地位或是财产，有的是打压竞争对手，有的纯粹就是看对方不顺眼。举报成功带来的成就感让一些人乐此不疲。成都有个外甥举报了亲舅没做核酸，差点意思，如果到亲儿子举报自己亲爹并猛抽其耳光就可以结业了。那是训侯业理论中心，中国历史研究中心可以再出一篇论文，论大义灭亲对防控疫情的有力推动。在第三帝国的生与死里，那些德国人并不同情被一车皮一车皮拉走的犹太人，反而抱怨犹太人乘坐的火车吵醒了晚上的美梦。他们看到犹太人被送进毒气室和焚尸炉不会提出异议，反而咒骂烟囱散发的恶臭让自己头晕脑胀。而让人震惊齿寒的是，成都有个女孩跳楼了，小区业主赶紧在群里提醒，别发朋友圈，消息外传会影响到小区房价。他们说这句话时平静坦然。霸王别姬里程蝶衣说，你到今儿个是小人作乱，祸从天降。不是，不对，是咱们自个儿一步一步一步步走到这步田地里来的。报应。七，一个建议。说点开心的，我有一个合理化建议，用动态清零的劲头来动态清零官员贪腐。具体做法，比如三天两检，逾期未接检的官员不能进入公共场所，包括而不限于餐厅、电影院、超市、足浴，需去纪委指定的廉洁检测点，且地点安排在各大街头，以便群众围观。内容包括递交各种即时财产证明和消费记录，并接受测谎，过关的将获得公务员廉洁度绿码，有问题则赋予廉洁度黄码，同时进入下一个环节居家隔离。由白色财务廉洁检查员上门核查各类家庭财产，包括房产证、电器、汽车、证券、名牌，其价格与收入是否成正常比例。家庭成员分开测谎，如查出廉洁度呈阳性，直接拉去廉洁方舱。大巴统一转运，签订转运事故免责声明。方舱在远郊，没有马桶，只有蹲坑，这将对老年官员的腿膝力量形成相当大挑战，屎尿一出无人打扫。至于食物，看上去像猪食，费用自理。为防止串供，没充电插座也不能使用手机。每日服两次莲花清莲胶囊，接受审问和测谎各一次。此时白色廉洁检察官已带人手入户廉洁消杀，包括而不限于对名贵字画、
名牌包包、古董、金条、现金来历的调查，鉴于官员爱把赃物藏于地板、墙壁夹层、天花板，将撬开上述房屋部分，必然撬开马桶，粪便奇异造成的污染及潜在病毒扩散，将由大白全方位无死角对床上用品、字画、电器、丝绸进行次氯酸钠 NaClO 二氧化氯双氧水 HRO2 喷砂。总之，这种入户连结消杀是参照之前对上海老百姓家庭所作所为而展开的。电脑是隐藏贪腐线索的重要作案工具，所以将搬走个人电脑、孩子学习电脑、iPad、家庭成员手机。作为配套管理，官员去外地出差、旅游、探亲、奔丧前均需做连结度48小时两检，落地需三天两检。来自传统贪腐高风险地区，隔离三天。来自中低风险地区，当然也没啥重低风险，只不过是没被查出来而已。在切实执行国家防疫政策和当地土规矩后，随时报备个人行程、接触人员、场所码，返程前在当地做三天两检，绿码方可乘坐飞机、高铁、上下高速以及服务区。由于省外与本地纪检不是一个系统，加之贪腐这种病毒实在太狡猾，省外返回的官员必须重新接受三天两检，并视出行地的贪腐程度，实行居家观察、居家隔离，直至再次拖入方舱。原则上省内返回无需再检，但贪腐日趋复杂，具有无症状性、隐匿性、易于传播等特点，各地根据实际情况，不仅省内市内，跨区亦可应检尽检、应收尽收。众所周知，中国本来是没有贪腐的，一切贪腐都是境外输入，所以大力加强官员的出入境管理和检测，对其学习生活于境外的子女、配偶及其小三、小四、小五、六七八也进行严格连结检测。具体做法：一、严格控制出境，非必要不出境，出境需严查十年来消费记录、存储记录、换汇记录、婚姻状况，并进行长达四周测谎。二、入境直接脱去方舱，采用21+7隔离。三、解除隔离后需居家隔离七天，每天报备，并接受联结检查员的核查。重要的是，强行接种联结疫苗，其功效相当于神龙教的爆胎一金丸，连打三针，不排除加强针、超级加强针、特超加强针。拒绝接种将影响其升职，直至三代人的学习、就业、入党、征信。最最重要的是，为了达到廉洁社会面清零，如查出一名官员有问题，则严查其密接人员，此密接、次次密接人员，一个科室有一例贪腐人员，整栋办公楼全部拉去廉洁方舱，一栋楼有问题，则一级政府全域静默后再拉去方舱，反正停摆一下也没问题，他们无作为总好过乱作为。至此，中国将一定是全宇宙最廉洁国家。至此，人们欣喜发现，不知为什么，病毒也他妈的随之真正清零。以上妥否，请笑纳。